好，这是就有 DNF。好，那我们会有兴趣的就是，假如我们照上就有 DNF， 好，那我们做一个光学的运算。啊，假设我们是有 x 跟 y 的就有 DNF， 好，那我们先换算一个 g， 啊 ，g 是 x 跟 y 的光学。啊，那 y 的 PDF 或者 y 的期望值要怎么算？啊 ，y 的 PDF 还是要或者它期望值要怎么算？好，这个还有印象吗？好，这种大概有两个方法。好，一个方法就是，我们先把那个 G 的 PDF 找出来。好，然后 PDF 找出来，你就先找 G 有哪些值。好，然后你再去找每个值发生的几率。好，那你就可以用这个方式去算。好，对不对？有种是这样。好，我是说，假如我们要求期望值的话，好，那我们就先把所有的等的 G 找出来。好，所以这边是说把等所有的 G 它的 DNF 找出来。好，那我们就带公式，这是一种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可是我们刚才讲过说，这是一个 linear 光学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其实我需不需要这样做？好，应该不需要嘛。好，我 G 的期望值应该就要等于 x 的期望值加 y 的期望值。好，然后这边是2倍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其实我只要先把 x 算出来 ，y 算出来，然后就用这种方式加就可以了。好，这是线性的时候，可以这样子用，好，对不对？好，线性的时候我们就可以这样用。好，那可是你只要用这个方式做，那我们现在是有 x 跟 y 的这种 DNF， 那你就要先换算回原本的 margin DNF。那原本 margin DNF 要怎么算？我们假设说这是 x， 这是 y， 中间这是它们的这种 DNF 的分布。那我假如要算 s 等于1的，那我就把所有的 y 加起来。这里就是 x 等于1的时候的几率。那 s 等于4就加这个。所以就这样子从这个方向加下来。那假如要算 y 的呢？就从这个方向加，从这个方向加过来，其实你就把看我那天讲的那个投影，就这样把它压过来，那这样那值多少就知道了，那知道以后，我们就可以去算它的期望值，那这时候就会比较好算，对不对？所以第一个我们会找像这样子的东西，然后再来我们会找那个 conditional DNF。condition DNF， 那 condition DNF 我们都是用这个方式写嘛，a 的given a， 这的几率嘛，那这个句怎么算？这个句很简单，这其实分母你要除掉 a 的发生的几率，那分子呢？分子是原本 a 的几率，所以基本上就这样算。那所以在这里面，你唯一要算的就是把 A 这的几率算出来 ，A 这的条件几率算出来。那比如说以这题来讲，我们是说，只要你去参加考试，那考试的话，通常，就是那个有没学分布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一直考到你过为止，所以它应该是要选没选的分布。那可是我们现在假设说，我已经知道你过了，你考到第一次，你在考到第一次之前就已经过了，就已经过了，所以我现在就知道说，这是 n 的话，这后面不会发生，那 n 次里面就要过的几率怎么算？就做扫进去，所以就是把这些加起来，懂了，对不对？那加起来后，假设就想知道说，我知道你 n 次里面就过了，那可是你在第几次过的几率多少？那就要把原本的这个几率除掉这里面的几率，那所以基本上就是像这样，它就会是跟原本的几率的图一样，
这里的形状跟这里形状是一样，只是都会被放大，因为这个 BA 是小于1，所以这都会被放大，所以这两边有偏了，然后这边的话就是 independent， 这边我们是说，假设我们有300的学生，300的 random variable， 都一模一样的，300的 random variable 都一模一样的，那我们假设，而且它们之间是 independent 的，independent 的，那它们的期望值怎么算？你要不要算300的它们的就很偏那部分？不用嘛，对不对？只要算1的就好，对不对？所以假如说我新的 random variable 是这300的总和加起来，那我要算它们的期望值，那只要我知道它们是 independent， 而且都一样的，其实只要知道 independent 就可以，那我就可以把这期望值拆开，变成 summation， 变成特别先算期望值，然后再加起来，就可以变这样，所以这个期望值，不要真的用300的就用偏5去算，会算过来。那 variance 呢 ？variance 一样，加起来，就1个乱，2个就乱2倍，3个乱就乱3倍，像小朋友2个乱就变2倍乱，3个就变3倍乱，刚才玩起来的话，玩疯掉的话。可是这个关系都是从 independent 来的，independent 的时候才成立，independent 的时候才成立的，有时候要讲快一点，然后这边的话是 CDF 跟 PDF 的关系，就是说 CDF 跟 PDF，这两个怎么换算？那接着很简单，就是对这个做积分，对这个做积分的。比如说这里是说我们要找 S， 有3个random variable S1 S2 S3，可是我们现在是取3次跑时间最大的，比如说跑3次，比如说像跳远会跳高，我们就跳3次，然后取成绩最好那一次，这个才当最后的成绩这样，那我们要看说那假如这样子的话，那新的就最后这个成绩它的 PDF 长怎么样？抱歉，这边是偏的，所以这边少一些。这边抱歉，这才是偏的，所以这应该是做少一些。那假设说这个 S1、S2 假设都是因为红的，那我们要取最大的得当做最后的，那我们就要先算它的 CDF，所以我们就先算这个，先看这个，不用忙着拍了，我再把它放到网络这边去。只是有来有听我再讲介绍。所以我们可以先算它的 CDF，那 CDF 就比较简单算，尤其我们假设 S1 S2 S3才independent，我们就可以把它变成3个乘项。可以变成3个乘项，那算完以后，你再把这东西去做差分。因为这边是summation，所以你要其中一个就做差分，那这样就可以得到新的random variable它的 PDF，这是 CDF 好用的地方，像我们刚才讲那个continuous random variable 它的 PDF 也是这样算，也是都是用这个方式算，然后这个 CDF 也很重要，就是 standard normal，那这个表会给你们。就考试的时候，我们要用到这张表，用到这张去查，就说假设我们给你的 random variable，随便一个，比如说，像这一题是说，假设我们现在，有一个 random variable，它是 normal， 而且它的 mean 是20，它的，抱歉，它的 mean 是60，它的标准差是20。那我们要算说，那假如我现在看到这个值发生是80。那它发生几率多少？那你就能够把这个对回去，直接拿 normal distribution，怎么对回去？这个是mean是
60标准差是20的，那你就想办法对回运是0的，标准差是1的，好，对回来，好，那这对了怎么对？就换算位置而已，好，位置换算就是这种方式换算，好，换算回来，好，假设我们要求这一点的值，你就换算回来到这里，好，那到这里以后，我们就可以去求它的，看这点的值，然后去查这个表，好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就可以查出基地值出来。对，我们会算这个东西。像这题是说，假设降雪量年，过去比如说几百年降雪量是平均60，然后标准差20，那今年，那个降雪量大于80的几率多少？那我们就算这个，那这我们就把它换算成猫猫distribution，所以这个换算下来，这其实对到原本的1的地方。对到原本1的地方，那你再去查1的值多少？1的值应该是在这个0.84以上，那就可以带进来，就可以带进来算出来。那这个换算就有个公式，所以有这个公式来算。然后我们会跑这一题，做讯号侦测的。那这个我。到时候可能不是直接叫你算几率了，而是叫你算说，那个假如我错率要小于多少，那我那个，讯号，本来我用正负1的，那我要加大或缩小到多少，才可以保证我错率够低这样。那这个做法跟刚刚一样，只是它是2个加起来，跟刚刚的一样，最后还是要来查这张表。现在查这样，然后这个的话是，这是continuous generable 的情况，那我们是算 conditional PDF，我们算这个，它这个是，你去捷运等车，这个参考我们的讲座，这边我讲一下，我们假设捷运从6点开始发车了，我们假设了，然后每15分钟一班，每15分钟一班，那你每天出门的时候就7点10分到7点30之间出门，然后出门，是记得7点10分到7点30里面这个时间都可能，所以你出门时间，每个时间点的几率，应该是在这，应该是这样子 uniform distribution 的，然后它的值是1/20。那我们有兴趣的是，那你去做捷运的时候，你要等多久？你要等多久？假设6点开始，每15分钟一班，那你每天就7点10分到7点30之间，任何一个时间，随便一个时间出门，那你大概会等多久？大概会等多久？那这个我们可以这样子看，因为它每15分钟一班，所以7点15一定有一班。对不对？然后7点30一定有一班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可以把它拆成2个事件。第一个事件是你是7点15之前到的，那7点15之前到，你等的时间就是从1分到5分，1到5分钟，对不对？应该说0到5分钟，对不对？所以它一定也是一定的问题，就必须是长这样子。那你只要是7点15以后到，你等的时间就是0到15分钟，对不对？而且因为你到是 uniform， 所以整个时间应该是 uniform， 所以它应该是长这样，对不对？然后再来，我们就要把这2个合起来，这2个把合起来，因为这个是反必性跑别的题，这是基本说你6点15之前，7点10分抱歉，7点15之前出门，这是基本你7点15之后出门，那所以我们要算一下7点15之前出门的几率多少，7点15之后出门的几率多少，然后再乘上等的时间，所以最后会变成这样。就你这样子，你大概要等的时间，就是5分之内比较可能，或者是有时候会等到20分这样子，那你也可以算一下平均要等多久。这你也可以算一下平均要等多久。
这是1/2哈，然后前面这个这边也是1/2，所以平均值应该在这里，所以你看平均要分5分钟。然后这边这个就是用 PDF 转到 Margin PDF， 这种刚刚讲过就做投影，礼拜才讲过，这种说做投影，所以这你只要知道怎么做投影就可以。然后这边的话是做推论，怎么做推论？那做推论有2种情况，一种是你要找的那个 random variable， 原本的那个它是连续的，还有一种是离散的，那只要是连续的，你就先把所有可能的，所有可能发生的几率全部把它找出来，所以这先做积分，这个我们那天讲是说，假如有个工厂，